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邓超。我们今天是个很重要的日子，鬼鬼要签约新公司了，恭喜，祝贺，然后希望你在新的公司，展翅高飞，也希望你的公司对你很好，很好，很好，很好的爱护你，关照你，然后邓超哥哥也会在你的身旁一直看着你一步一步的成功，非常为你高兴。要永远的保持你美丽的、迷人的、狡猾的微笑。Hello， 鬼鬼，知道你签约了新的公司，那在这里要送上好朋友的祝福，希望你事业顺畅，开心快乐，拍出更多好的作品，全方面的发展。然后希望更多的爱你的影迷歌迷们会继续支持你，我也会继续支持你。鬼鬼同学是我合作过最可爱、最善良的小女孩。知道你有新的合作团队啊，打开工作新的一页，非常替你高兴，也恭喜你们可以跟像鬼鬼这么好的艺人合作。希望你们合作愉快，然后很期待你们新的作品。在这里祝你们红红火火，工作顺利。一切顺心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品冠，恭喜恭喜恭喜鬼鬼加入了 CJ 这个大家庭，非常非常的羡慕。在这里我要祝你一切顺利，一帆风顺。记得以后如果我到韩国的时候邀请我吃饭哦，加油。안녕하세요，한국친구 Aaron 입니다。然后恭喜鬼鬼加盟韩国的经纪公司，希望你在韩国也可以有很好的发展。那你一向很喜欢韩国，这次应该是 dream come true。 那身为好朋友也身为好哥哥的我，希望你可以一切顺利，然后恭喜你，不要忘记我。 Hello， 我是 Special 陈翔文杰，祝你在新的公司有新的开始，最重要的是要工作顺利，工作满满，还要开开心心的工作哦，希望有机会可以一起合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郭靖，在这里呢，恭喜鬼鬼加入了一个新的团队，然后小女生越来越漂亮，越来越成熟，但是古灵精怪的个性是一直没有变的。那我在这边呢，也希望可以继续看到你继续的发光发热，恭喜喽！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罗志祥，恭喜鬼鬼加入了新的公司，也希望呢，在之后呢，你有更多更多更好的作品可以献给所有呢的影迷们，鬼鬼加油喽，恭喜恭喜！恭喜你，恭喜你，恭喜你签约新公司！希望你以后事业能够蒸蒸日上，也希望你可以一直快乐。更希望你这个新签的公司可以对你特别特别特别好。希望我们将来可以有机会再合作，恭喜哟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王子秋生意。恭喜鬼鬼吴映洁加入了新公司。我跟鬼鬼的缘分在十年前，我们拍了第一部偶像剧《黑糖玛奇朵》，然后当时觉得她是一个非常可爱的小女生。然后经过了这么多年，然后她演了很多很受欢迎的戏剧，希望呢她签约新公司可以演艺事业非常的顺利。恭喜！可爱的鬼鬼，吴映洁小美女。听说最近加盟了一个新公司，希望你往后的事业能够红红火火，一路顺心顺利，加油加油，妈妈会一直支持你的。吴映洁在我心里面呢，就像我妹妹一样，她的一举一动，还有她在不管在任何城市工作，我都非常非常的关心。最近呢，她表现得很好，然后跟他聊起天来，发现他长大了，是一个有想法，然后也不像以前这么调皮的女孩。听说他最近有了新的家，真的很替他开心。希望他在新的家可以有更好的发展。我这个做哥哥的永远支持他，鬼鬼，加油！听说鬼鬼会加进 CJENM 的大家庭，我就放心了。他几个人一向对自己的工作很拼命，可是就拜托大家好好照顾他。恭喜恭喜，太开心的事。吴映洁，吴映洁，恭喜你！听说我们家吴家小妹要加入新公司了，希望你加入之后，你所怀抱的梦想，还有你想要做的工作，都可以一一的实现。加油咯！加油！
大家好，我是 JJ 林俊杰，恭喜鬼鬼加入了新公司 CJENM， 也祝鬼鬼在新的这个公司跟环境呢事业越来越棒，然后越飞越高，不管是任何的作品呢都可以表现得很好，然后大家也多多支持，也希望呢很快的我们可以再次的同台一起玩，加油。Hello， 我是吴克群，我在这边要恭喜鬼鬼吴映杰签约新公司的 CJENM。然后呢，因为我觉得鬼鬼其实是一个，从我第一次跟他合作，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有天分的演员，而且他现在不管是要演女孩或女人，他也越来越有味道了。所以呢，我只能说新公司们有福气啦，对啊。然后也希望鬼鬼吴映杰能够越来越好，演艺事业发展越来越棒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包贝尔。听说鬼鬼吴映杰换了新公司，祝他在新的公司有一个新的开始，一切全是新的旅程。么么哒，鬼鬼永远支持你。